期有看锦华上那个浪姐的表现？有，我有看到一些片段。怎么样？你就赞啊，厉害啊！你真的有看吗？我真的有看啊。前两天我 po 那个就是老婆的那个文章，有点情绪，他不会啦，还好，我那一天还是很幸运的可以睡在床上，对 ，OK。像平常家里的那个家事都是谁？平常家里的家事我们会分工啦，浇花、洗地、吸地、做饭，这种可能就是我来做，这样比较需要出力气的。可能我太太她就会帮小孩洗澡，他们女孩子就会聊很多心事，这样很可爱，这样。那你会变成局外人？也不会啊，我有时候也会加入他们一些聊天，这样。对对对。他会觉得爸爸很烦，你不要插嘴。不会，对我女儿还蛮爱我。近期有看锦华上那个浪姐的表现？有，我有看到一些片段。怎么样？你就赞啊，厉害啊！我真的有看啊，哪一部分最精？对，你就最厉害的地方。跳舞很厉害啊，跳舞吧。怎么了？现在唱歌，歌喉。对啊，对啊。歌喉，我觉得他歌喉比我好啊。我觉得去那边的核心是挑战自己。我觉得锦华是一个非常专业的演员，你说要跟专业歌手比，那确实我觉得会比较辛苦。可是他还是有这样的勇气去挑战他自己啊，去做他不擅长做的事情，我觉得这才是应该要被看见。如果有那种哥哥的邀约，你会怎么说？我不敢，我说真的。不敢。跳舞？不要了哈。你婚礼跳成那样？我婚礼有跳舞吗？你是那种摆动那种？对嘛，那也只能到摆动啊。你说如果要我来一个 breaking， 像话吗？